治安法，立法通过，那我们取得相关的法源，那政府最重要的是说要借由治安法把包括几个利益相关者，包括政府，包括产业跟整个管理机关全部都纳管，那借由相关的这个不管是行政的责任或者是法律的责任，来让整个治安的工作能够把这些相关的利害相关的紧密的结合在一起，那赋予相关的一个责任，因为治安是一个全面性的一个工作。那第二个当然是治安法施行后，那整个相关的法治的一些规范，那这些组织的一个部件，从上游到下游，整体的这个治安能够联防。那第三，当然治安的工作也不是说只有政府部门，因为人才毕竟还是在民间嘛，所以最重要还是要让我们自己本国的治安的产业能够生根，能够蓬勃发展。那第四个当然是人才的培育，这个因为这种资讯安全其实是对于未来新时代的挑战，譬如说5G、5G 时代，这个其实这些需求其实会越来越强劲。台湾因为在所谓半导体的制造业是占有这个全球举足轻重跟非常占有实力这个行业，所以我们其实可以看到，就是以台湾的半导体的这个制造业来看，在所谓的 AI 的智能化，所谓的智慧制造，他们透过很多的这个所谓的设备的更新，然后透过所谓这个资料的这个截取，那透过所谓的大数据的分析之后，能够把整个的制造业的这个效能跟所谓的良率的提升，我想这是在台湾半导体行业里面特别是制造业里面最引人这个津津乐道的部分。我想这个台湾的这个半导体的资安这个体系，这个甚至是已经到一个所谓国安级这样子等级的这样的一个资讯安全，透过所谓的AI 智能化智慧制造之后，那我想这个部分也特别需要就是产业跟政府能够齐心协力一起来为台湾的这个所谓资安跟资讯行业来做打拼。我们在几个地方我们特别关注的，第一个就是说在我们的科学园区，不管是竹科、南科等等，那我们设有这个科学园区的 ISAC， 就是说借由这个团体的一些不管是情报的交换、资讯的一个分享，那让我们园区的这些所有的厂商都能够在了解到说不是只有你家的这个系统遭受攻击，那其他的任何的这些有关治安的一个资讯情报，那有一个分享的一个平台。那第二个很重要的就是说未来一定是物联网的一个时代嘛，像我们的智慧交通、智慧车牌整个智慧的一个运输，所以这种这个物联网的时代来临，怎么样定一个物联网的检测标准，那把这个标准建制。协会其实在这几年在很多这个半导体产业里面，不管是一些标准的建立或者是说在整个上下游产业的一些整个，其实做了非常多的一个努力的那也能够很成功的让我们跟国际的半导体社群做最有效率的一个连接，从不管是网络安全或者是在我们的这个作业系统端点防护跟整个安全监测等等这个部分逐渐的要来建立相关的这个安全标准。当我们在这些标准当定定之后，那我相信这个在很多的国际社会上也会形成共同的一致规范，所以我们也希望说能够加快这个脚步，那能够定大家共同的这个安全标准的一些规范，那我想这个治安工作这样落实的速度会比较快。其实半导体行业我们自己也是希望能够透过类似像一个所谓的这个产业标准这样子的一个委员会，我们有一个这个所谓的沟通的平台，像刚刚副院长提到，我们定出一些能够主导需求这样子的一个国际标准，如果能够透过这样子的一个平台把业界的声音集合，协助台湾的这个
资安相关的行业有一个出海口或者是一个市场，我觉得这个可能或许是站在厂商、协会还有政府大家三方可以一起来努力的部分。半导体产业跟这个 AI 是国家的战略性的产业，所以对台湾未来不管是我们在各种的应用服务，譬如说医疗、农业，甚至在我们的制造业，这个人工智慧的导入这个产业可以说是非常的重要。那第二个，因为台湾的半导体从它的制造来讲，这早是稳坐全球最有竞争力，可以说是对国家来讲非常重要的产业。那所以它整个上下游的这个产业的一个整合，它的重要性更不在话下。所以这两种，假如说在未来的智慧制造或者是在我们半导体产业的这个制造而言，资安就诚如大家所提到的，不管说我们这些资安标准的一个规范，政府在做 AI on chip 的计划，因为这个你不可能所有的这个运算都到公有云，那这个当然会有隐私的问题或者是效率的问题，那你现在要把它变成端点对端点，也就是说从 AI on chip 的晶片端到你的公有云，那这个势必都会让我们的这个资安的工作更显困难，那也当然更需要团队的这个合作。协会站在扶植跟帮助台湾的科技行业的发展的大的战略目标之下，我们会一起来跟政府跟厂商一起来配合。我想第一就是如何透过半导体行业自身的这个所谓的资讯安全的意识跟资讯安全的这样子的一个层级的提升。那第二个部分就是，那我们是不是可以透过这样子的一个合作的一个过程当中，透过这样子的一个半导体的订定的规范，帮助台湾的资讯行业有一个出海口，或者是一个国际的一个市场的一个方向。那第三个部分，我想也就是说，希望把台湾的半导体的这些好的制造的经验能够分享给其他的台湾的各个的行业。所以我想这个应该是协会能够帮助产业跟政府一起来共同努力的三个方向跟目标。